大哥，哦，咋着了？桌上写美玲子，你回去给我喊上，你说好不好？哎呀，好事，你这才咋去啊，经过？我在这交警的哈。咋了？经过提鞋，你都要花儿了。哦，给你女朋友送花儿了啊？那能行吗？你怕什么？再下的期让我连草帽子给你。你都发的是花儿朋友圈，你给我老个再发着去叫你笑话了，你可跟我闹事情去。再实惠好的很，你哎呀，啊，你快点弄上去把花儿做，我晓得你会咋。撒花儿也是我的一个推常去。要不我给你从门口的在坡上弄上些花儿，咋就这意思，买贵的很，不让我听你做了，你能干啥？哎呀，那行，你把花儿喊上吧，给咱喊上去，给你。你把美玲子就喊着回去，给俺放下啊。没时间回去，哪有时间回去的？回去。你把美玲子给俺放下，我把花儿给你弄好啊。骗去。这看你，你这就是正宗的，有了媳妇忘了娘。哎呀，老得老干净。给你收拾花儿。哎呀，你看这个再漂亮了。用上啊。啊，你掉的乱糟糟的，弄了好吧？这我才挑的呀，叫下来叫。哎呀，来现在。能行。咦，烫我茉莉子啊？哎，好的。烫着你身上了。好的。哦，烫着身上了。对了，咋你着？走，配上去的好的。要配的，咋配的嘛啊？走。啊，咋青了些野花？好了啊。我有弄些的，今天挑的还挑着二了，有的好的去。快洗痛了。你提起来我看。差不多了，这么个做，给你咋走啊？我就给你砸啊！你先修剪一下啊！干一叶烂一叶叫着二。这个大家看瞧啊！我再给你想到这个浓火捞出来啊！这是把咋干一些草子感觉啊？外还是要有在点缀的嘛。你能捞好吧？对呢，我这干也给你修一修。是不？这就效果慢慢的就出来了。对。好花。咋个的？哎呀，不精致咋着去？这不精致，你看，草花，你就要擦出它这个野蛮生长的习性。自然随性，做作，也是在是花的这个主题，知道没有？你要在层次分明，再点缀，你看这个花多好看的，我给你修给它就好了。我给你喊着去，我给你搅起。然后就吃饭啊！我就把底下的锅走下去，吃上香了你再切啊！好了，哎，这完了就吃饭啊！我再去喊走去。不要鸡蛋，你给我吃了你再切啊！我走喊上我吃走。哎，你喊上。再上去还能行，应该能归到过去。快吃饭了！来了，好的。那你那吃稀饭锅子，吃了你就切啊！就是，叫。
很酸，很粗，对吧？嗯，再吃点。没点。哎，喝水热气都香。今我经理把我又想吃西东家。今我吃我的西对，今我不适合带你。吃个饭看个电影啊，多好的。为啥不打扰你啊？哎呀，我又不是我没年纪的人，是不是？你快吃啊！你这锅子这么小的，你不吃咋去？我就说吃锅做，是不是？我再看咸我的花儿。我到喊着走下。不，你早就炒的成了。啊，我喊着走下。你吃去啊。